欢迎来到学用数学，数学有用。今天这道题呢，是这个对数子的化简。首先，我们先把这东西利用换底，换成以10为底，6个72跟6个5。那72呢，是2的3次方乘上3的 2， 所以呢，我们这边就会变成3倍的 log 2加上呢2倍的 log 3。好，那后面这个式子，5怎么画？5呢，其实可以是 log 10，然后减掉这个 log 2。好，因此呢，再把原式这个 ab 带进来，这样就是 3a 加 2b。那这边是1减掉这个 a。好，所以 a 小题就这样子。那 b 小题呢，这边有双重根号，我们要先来处理一下双重根号。根号14减掉4倍根号6，那外面留个 2， 然后2丢进来就变成24。好，那这里相乘24，相加14，所以呢，这边可以用根号12减掉根号2，那平方再根号就消掉，就得到是2倍的根号3减根号2。那对于后面这个根号5加上2倍根号6呢？好，那这边我们也可以一样拆成根号3加上根号2。当这两次相加之后呢，就得到3倍根号3。好，因此 B 小题我们就可以变成log 6，那这边是根号5乘上3倍根号3。接着我们再一次换底，这是 log 6，然后这边是 log 的根号5乘上3倍根号3。好，那 log 6呢是 log 2加 log 3，这边就变成 a 加 v。好，那5的话呢，对，好，那根号5，那这边根号部分二分之一都先提出来，整个就变成在平方。好，那所以接下来呢，这是5，那5就变成1减 a， 那这里是3的3次，好，那剩下呢是3的3次，就是 3b。因此整理之后呢，就得到 2a 加 2b 的，好 ，3b 减 a 减1。好，所以这题呢，主要是换底公式的使用。